你好，哎，那个打扰你一下，就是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今天还有没有车去那个县里面呀？没有吗？你怎么了？啊，没有了吗？哎呦天呀，我是过来你们这边玩的，然后就是好像没有车去县里面了，就是我今天要赶着回去。那你怎么办？哎呦，这我也不知道呀。那我问问我哥有没有车吧。哦，好。好啦，这挺多关那里的。没有了吗？啊，我哥说没车了。哎呀，这是你哥哥是吧？对，这是我哥。你好。你好。哎呀，那这个怎么办呀？天。那你要是不介意的话，去我家。啊。去。对。去你家。那你怎么办？而且晚上这边有狼，特别冷。那个方便吗？方便，没事的。那行吧，那麻烦你们了。没事，那你上车。好，就这怎么做呢？你直接坐我后面就好了。哦，那行好。哎呀，今天真的谢谢你啊，妹妹。没事。哎呀，我在这都不知道怎么办了。你们这边这个景色很漂亮啊。对，你是来干什么的呀？就是我是从深圳过来你们这边旅游的。哦。对，就没有开车过来。不是打不着了吗？哦，哇塞，你们这种院子都是木头建的吗？不是原始村落，这边都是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这种房子呢。这到家了吗？对，到家了。哇，你们家好漂亮哦。行李放哪里啊？放到那个房间就好了。你从深圳过来的？对。从深圳过来的。我以前在深圳打过工，2年多呢。你还在深圳打过工？对。今年刚过来。感觉我们那边怎么样？好啊，但是消费太高了。消费太高了。对，消费不起。也还好吧。哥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你叫我王文文吧。我叫达娜。达娜。对。今天很高兴认识你。我也是。很高兴认识你。哥哥呢？我叫巴赫里木。巴赫里木。哎呦，你们这个名字都很好听。哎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也是。哎，走，进来喝茶，进屋喝茶。喝点奶茶。好，今天要不是遇到你们的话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没事。现在我们这儿从内地来旅游的挺多的，但是来我们这个村里的很少。我看好像都去那个白哈巴那边是吧？对。你们内地已经挺好的了吧？发展的。对，我们那边很漂亮。你没有去过吗？没有。就听别人说过，都说挺好的，高楼。这位是我弟弟。弟弟是吧？你好。来你们家玩啊。哎呀。好，进来坐吧，喝点奶茶。好，谢谢。这位是我姑姑。阿姨你好。好。来你们家玩了，这么丰盛。没事，你先坐嘛，我给你倒点奶茶喝。好嘞，麻烦你们了啊。没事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是牛奶，然后它上面的就是那个啥奶皮子。谢谢，我自己来就行。这个可以加到奶茶里面。这个吗？对，这叫素油，会很好喝的。酥油是加到这个茶里面是吧？对，你要不尝一下？好，谢谢。这是奶疙瘩。奶疙瘩。拿一个尝一下。我尝一下。很好吃的。你先坐一会儿，我让我姑姑给你下点面条吃。刚好你也没吃过我们这边的面条，然后也开始吃晚饭了。那麻烦你们了啊，麻烦你们了。没事。都是自己手工做的是吧？对。哎呀，在这煮。我们山上特别好看，然后我去给你摘点野菜吃。你应该也没吃过，来这边玩刚好要体验一下嘛。达娜。还要那个走多久呀？快到了，就在前面，我们走快点就行了，不然一会儿天就黑了。好吧。王哥，我们到了。我天，你们这里好美呀。那除了风景呢？什么？除了风景呢？那除了风景还有什么呀？
你自己想去吧。你不是说那个吗？摘野菜吗？这就是野菜呀。这个？对呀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蒲公英的叶子呀。蒲公英的叶子。对。这个能吃吗？很好吃的这个。达达。怎么了？就是我想问你一个事。就是你应该有对象了吧？没有。啊？一个都没谈过。一个都没谈过。对。没试过吗？没有。因为我们同龄人都在外地，在这也没有遇到合适的，然后家里人也在催我结婚，但是没有遇到合适的，就我们快回去吧，天也快黑了，我回家给你炒菜吃。那走吧。这炒的是什么呀？是我们新疆大盘鸡，你应该没有吃过啊。新疆大盘鸡。对啊。哇，闻着就好香。快熟了，你先做吧。好，这个一会就不用再放什么了吧？对，不用，已经都放过了。我感觉谁要是娶上像你这样的女孩子，应该会很幸福。你先做吧。晚风中闪过。哇塞，这么丰盛！今天也没什么招待你的，你就讲究吃一点吧。阿姨，辛苦你们了，辛苦你们了，哥哥，没事，坐。弟弟，辛苦你们了。哎呀，这么丰盛，妹妹，你平常是一直在家里面吗？对，他一直在家里面，因为我年纪最大嘛，我再出去打工。妹妹在家里面照顾妈妈，做点家务，然后白天的时候去山上放羊什么的。白天还要去山上放羊。对。没有想过就是出去外面嘛，去看看外面的这个世界。我爸妈身体不太好，然后在家还要照顾弟弟，因为他要上学嘛，然后就出不去。而且他年龄也差不多了，要结婚，我们现在得给他安排个相亲。那你想找一个什么样的，就是男孩子？对他好一点就行了，没什么别的要求。阿姨，那你觉得我怎么样？姑姑说可以。吃菜吧，好吧。吃饭吧。好，谢谢，今天真的是麻烦你们了啊。没事，你多吃点。多吃一点。那像你有什么兴趣爱好吗？就是除了平常在山上放牛放羊这些。爱好吗？不知道，我就是喜欢唱歌，然后想当歌手嘛。想当歌手？对。对，希望有一天能站在舞台上，因为我自己写了好多歌词，但是应该不太行了。因为我们这边都是山上嘛，我们山上的孩子没有什么梦想也实现不了呀。吃饭吧，吃饭吧。哎呦，好，已经够多了，谢谢。妹妹，然后今天我就吃饱了。没事。太麻烦你们了啊！没事。今天也天气也黑了，这附近也没有酒店，然后今天你就在这儿住一宿，让妹妹送你房间吧。好，谢谢，真的太麻烦你们了。哥，今晚就住这儿吧，我们就住在你的隔壁。就住这里这边是吧？对。好，那我休息了。不是，怎么了？我想问一下。问什么呀？你有女朋友了吗？